先看这俩手，一个色儿不，姐妹们，这个是涂过咱们家虫草贵妇膏的，你瞅瞅，可持妆了啊！来给大家看看啊，我把这擦掉，看看，不是粉底液，涂的是咱们家的虫草的贵妇膏。洗完脸之后呢，如果说你不想化妆，懒得化妆，着急出门的，然后既犯神又想要提亮肤色的，就可以直接用一个咱们家这个贵妇膏，它是护肤品，不是化妆品啊，皮肤越用越透亮，冰淇淋的这种质地，你看，一抹即开，一推即开，补水保湿，提亮肤色，细腻毛孔的。脸嫩女人的秘密都藏在这里了。如果你也是肤色差、暗沉粗糙、干纹细纹多、显老的，还经常熬夜、脸色暗黄粗糙、没有光泽、没有弹性的，那你呢去试试这款虫草灵芝贵妇膏。这次你们要拼好手速了啊！如果再抢不到呀，就只能等到明年了。其实用过贵妇膏的姐妹都知道它非常好用，它里边主要是有虫草、灵芝等丰富的提取物，膏体温和细腻，上脸之后呢滋润顺滑，很好推开，水润自然透亮，而且呢还不会拔干，保湿补水还不会油腻。如果你也是肤色差、暗黄粗糙、没有光泽、看起来显老的，那你听我的，一定要试试这个贵妇膏。每天早上洗完脸之后啊，你就这样薄薄的涂上一层，它也比较省事，涂完之后啊直接出门就可以了。不管你是上班啊、买菜呀、还是跟朋友约会呀、晚上呢还不需要卸妆。不管您今年是40、50还是60岁，皮肤差、干纹细纹多、显老的，那你啊都可以试试这个虫草灵芝贵妇膏。你就拿它当面霜、当隔离去用，坚持用上一段时间，好不好用您说了算。关键它不仅是好用啊，就厂家做活动，这个价格还非常划算，随便用都不心疼了，什么都好，就是库存数量不多了。我这一上车呀，后台50单就被抢走了，早下单早发货，等你收到货用上之后啊，我相信你们肯定会回来找我再次回购的。